主，都因为主为我成就大事，感恩。如今软弱者能变刚强，贫穷者成为富足，都因为主为我成就大事，感恩，感恩，感恩。所有的服侍人一起到台前来。先安静我们的心。我们的服侍不是一场表演，而是为了主而征战。愿神悦纳我们的心，洁净我们的心。现在主耶稣，我们祷告。我们站在你的面前，我们站在你的宝血十字架的面前，我们献上感恩。我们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感谢主你为我们而死。我们的一切都是主你所给我们的。我们用虔诚、感恩、祈祷的心来做奉献，求主你悦纳。不在彰显我们个人，而在荣耀主耶稣圣名。求你悦纳我们今天所有一切的侍奉，也求你圣灵跟我们同在，让每一个人心都得到主安慰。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的名求，阿门。讲到说，好吧，这个说这个看状况，可以好不好？我们这个时候是临时的，没关系，随便你看，你怎么唱我都可以唱。
各位弟兄姐妹平安。让我们一起在星期天的早晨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让我们一起从座位站立起来。耶和华作王，他以威严为衣穿上；耶和华以能力为衣，以能力束腰，世界就坚定，不得动摇。你是我奖赏，是我唯一所爱慕。这世上没有事物能够带给我满足，在试炼中我灵歌唱，永不回头，我的自由。基督是我满足，基督是我满足，基督你是我心满足。我一切所需在于你，一切在于你。我已经确定要跟随耶稣，永不回头，永不回头。我已经确定要跟随耶稣，永不回头，永不回头。基督我全所有，救恩喜乐在于你。这盼望永不止息，天堂是我家。暴风雨中，我灵歌唱，与你同行，荣耀归给上帝。基督是我满足，基督你是我心满足。我一切所需在于你，一切在于你。我已经决定，我已经决定要跟随耶稣，永不回头，永不回头。我已经决定要跟随耶稣，永不回头，永不回头。十架在前面，世界在背后，永不回头，永不回头。十架在前面，世界在背后，永不回头，永不回头。基督是我满足，基督是我满足，基督你是我心满足。我一切所需在于你，一切在于你。再次宣告，我已经决定要跟随耶稣，永不回头，永不回头。我已经决定要跟随耶稣，永不回头，永不回头。
在前面，世界在背后，永不回头，永不回头。世界在前面，世界在背后，永不回头，永不回头。基督是我们的满足，我们的一切都在主的身上。我们以诗歌赞美神的名，以感谢称他为义。今天是感恩节，让我们更加纪念主，他赐下他的独生子主耶稣。如今软弱者能变刚强，贫穷者成为富足。我们献上这个感恩的心，归给圣洁的真神。让我们用这首的诗歌，来感谢主耶稣他赐下的独生子。献上感恩的心，归给圣洁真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圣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如今软弱者能变刚强，贫穷者成为富足，都因为主为我成就大事。如今软弱者能变刚强，贫穷者成为富足，都因为主为我成就大事。感恩。让我们再从头一次。献上感恩的心，归给圣洁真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圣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如今软弱者能变刚强，贫穷者成为富足，都因为主为我成就大事。如今软弱者能变刚强，贫穷者成为富足，都因为主为我成就大事。感恩。让我们更坚定的来唱。如今软弱者能变刚强，贫穷者成为富足，都因为主为我成就大事。感恩，感恩，感恩。让我们一起来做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能够赐下你的独生爱子主耶稣基督来到世上。主，感谢你爱我们世上的每一个人，不管是已经认识你或是还不认识你的，主啊，你都爱他也爱我们。主，求主你能够使我们每一天都能更加的经历到主你的恩典跟主你的同在。主啊，使我们不只是在这个感恩节中纪念主你，我们更是在每一天的生活当中都能够思想主你的话语，也能够
感受到主你所要赐给我们的每一件事物。主啊，我们这样子以这个感恩的心来做今天的一切的礼拜。主啊，感谢你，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各位弟兄姐妹请坐。接下来让我们一同聆听主上帝的话语。我们今天的圣经节在诗篇第100篇，它总共就有5节，由我来念。普天下当向耶和华欢呼，你们当乐意侍奉耶和华，当来向他歌唱。你们当晓得耶和华是神，我们是他造的，也是属他的，我们是他的民，也是他草场的羊。当称谢进入他的门，当赞美进入他的院，当感谢他，称颂他的名，因为耶和华本为善，他的慈爱存到永远，他的信实直到万代。我们接下来请蔡长老为我们证道，他今天的题目是感恩的颂赞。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很高兴看到你们，请跟隔壁的每一个，不管你认识不认识的人，转过去转前面，跟他们讲平安。今天看到年轻人，容许我把西装脱下来。依照规定，现在可以讲到可以脱口罩哈。很高兴看到你们过来。今天有看到很多好多新的朋友，是新年节带过来的。你们中间有到过教会的，请举手好不好？大概都没有哈。很高兴你们每个到这里来，看到你们，我们心里就高兴。今天来不是强迫你们一定要信基督教，而是告诉你们什么叫感恩。11月份的第4个礼拜的礼拜4，就是11月25号，是美国的感恩节。加拿大是10月份的第1个礼拜。感恩节怎么去由来呢？感恩节怎么去来呢？我们都知道，在我们的一辈子之中，我们要献上很多的感恩，感恩不离我的来。在感恩节的颂唱里面，刚才在唱歌，可能各位不太熟，这些歌各位不熟，但是各位知道，每一个人的内心都要出自内心的感恩。诗人告诉我们，普天下向耶和华欢呼，你们要当乐意侍奉耶和华，来向他歌唱。感恩节，我们都想到的就是什么？火鸡嘛，在白宫就会赦免火鸡，总统就赦免一次火鸡。可是别忘记了，赦免火鸡只有赦免那一次，其他都被宰杀掉了。但不管怎么说，你看他笑得好高兴，你看他听到感恩节，他笑得最高兴。等一下你看看，他笑得最高兴。感恩节5月8号从英国过来。他度过重重的艰辛，102个人，只有50个人生存下来。这些人都是非常弱势的，这些人都是非常贫穷的，这些人都是为了在美国谋求生活，跟台湾有什么不一样呢？我们讲一句话，就是有唐山公，没有唐山骂。也就是说，台湾都是海盗来到台湾避难，然后跟当地的人结婚。台湾也是个弱势的民族，但是它是强壮的。就像刚才我们唱感恩的歌，告诉我们什么？软弱的变刚强。感恩节里面，因为得到印第安人的帮助，这些原住民的帮助，让他们能够坚强活下来。到第2年10月份的时候，他们就跟他们联合举办一个感恩节。我就看到今天我们有很多年轻人过来，应该是世新足球队吧？是不是？你们是世新足球队的嘛？民国40-50年，差不多40多年前，我们那时候叫做中兴大学，现在搬到台北大学。那时候我们台中有个中兴大学，一直叫我们要回去，我们不回去，我们都说我们是华商学院。我们有个新生合唱团，那个合唱团刚成立的时候，因为地方很小，学校资源也很少，中兴大学本身也不太给我们东西，所以我们成立的时候连一台钢琴也没有。
但学长们辛辛苦苦募款，募了一台钢琴，放在一个很破烂的那个礼堂，现在礼堂已经拆掉了。我就那边开始组一个新生合唱团，但没有人看好。在经过了将近10年，那时候我进入中兴大学，那时候在前面几年开始已经在崭露头角了。我继续在那边当指挥，慢慢的全国比赛都得到第1名，就是新生合唱团。如果你们各位有空的话，去看一下法商学院的新生合唱团，全国比赛都是第1名，大家都非常惊讶。我们都自称法商学院，其实我们是中兴大学，可是我们都不想讲中兴大学，因为我们根本不认同中兴大学，就没办法就跟台北大学合并，所以现在跑到那个应该是三峡吧，三峡地方去上台北大学。40年之后，我是法律系毕业的。40年之后，我们举办同学会，我们班上有40个学生，我们有37个人来。你看强不强？2个过世，只有1个没有来。国外的8个人全部坐飞机回来，就参加1天同学会，第2天大概都走了。那些在美国都是非常有名的律师，每个谈的都谈什么？谈说我们当初再怎么打工，怎么被警察追，因为所有的那些大概比较有成就的人，都是半工半读而毕业的。那些每天在打麻将，台北的富家子弟，现在的成就看起来都没怎么样。但是我非常体会到一件事情。上帝在每一个人身上做的是软弱被干强，我们每个人做的是软弱被干强，怎么样让我们的生活变成真的在贫穷软弱中，我们怎么站立起来？这个新闻已经烧了2个礼拜。玛莎拉蒂324有一个到台中惊奇教会的聚会的一个慕道友，跟你们一样，就第一次踏进教会的，那他就好心开车载他们这些弟兄们回家，路上就碰到开玛莎拉蒂的车子碰撞富家子弟，碰撞以后，人家是打棒球队，他们也是打棒球，可是打人的，所以台中不是开玩笑吗？台中现在棒球队很多吗？开始打人，打到生命垂危呀！各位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他的妈妈当然难过，因为他单亲家庭，他妈妈很难过。可是他醒来第一句话没有骂他们，他们只是说大家都还好吧，不要为我挂念，我会很坚强。因为基督徒他是随时感恩啊，谢谢你们照顾我，谢谢你们大家为我祷告，谢谢你们大家都很关心我，谢谢你们。他现在慢慢在普通病房来的，他有没有遭受很大的困难？有啊。可是对他来讲，他生命中最重要的是什么？记得感恩。2个人在沙漠旅行，小李跟老王。小李一天到晚计较东计较西的，老王就是非常的，就是默默的跟他走。那有时候小李对他非常的不好，老王就会在沙漠里面就写：小李今天跟我在吃面包，就跟我抢了1块面包。写完，那就继续走。老李不解，我跟他抢面包，怎么写在沙漠上呢？又一走，突然他看到蹲下来捡一颗小石头，用磕的。小李今天对我微笑，还分给我1颗糖果，放在他的袋子。他好奇的问他：“老王你在干什么？”他就讲一件事情：我会把仇恨写在沙漠上，我把感恩刻在石头上，我拿回家，小小的，可是我每天可以看到。我看到小李你对我的好，所以自己吓了一跳。他说我对你的不好，我有啊，你对我不好，我当然心里很不高兴，可是我都写在沙漠上了，等风吹来它就吹走了。可是你对我的好，我都刻在石头上。我刚才看了一下世新足球队，你们旁边就是政大足球队，我觉得这个社会上不公平如果说不公平，哪有公平？政大的足球队是国家出钱的，他们有专用的足球场那学校里面几乎各国的选手，好的选手他们都可以找来，他们可以组一个很强的球队，学校全力支援他他在大专杯里面可以打得很好台湾是足球沙漠我们打棒球从小就打棒球，威廉波特打棒球，我们那时候40、50年代每天半夜看那个威廉波特少棒队看冷气投球赢了全国高兴那吃泡面一高兴把泡面都倒翻了，榻榻米全部都是泡面。
可是我们有讲足球队吗？足球队在台湾啊，你免费的叫人来看都找不到几个人呢。可是不要忘记，全世界足球是最风行的运动。篮球，其实篮球我打得赢人家吗？人家是200公分，我们是170公分。人家打篮球，他只要把篮筐这样遮着，你投球好了，你除非每个都是远射的3分球，否则怎么跟人家打呢？可足球队呀，你看巴西的足球队，小孩子从小就一直踢石头也好，踢那个也好，从小就这样踢足球，他们这样踢上来。我们现在从国小要发展足球了。足球是沙漠，但是足球是世界上最能看见的运动。台湾不是要给世界看见吗？台湾的国旗只要挂在任何一个地方，都是我们非常高兴的事情。而且我下个礼拜会去外交部，我会跟他们讲这件事情。我们不希望台湾的国旗在世界看到吗？你们真的不希望吗？2017、2018，你们有没有到丹麦？到丹麦里面，你们有发觉到看到那个中华民国国旗挂在那边，你们心里是不是很高兴？名次重要吗？那一面国旗才重要，让人家看见，那看见说我们有这种精神，而且是拼搏到最后，不管赢还是输。就像你们第二次跟那个清华大学比赛一样，3-1，你们一直追到3-2，就差那一点，否则还可以 PK 赛。当然 PK 赛好像你们运气不太好 ，PK 就输了。上次 PK 赛，但不管怎么说，那是精神呢。输赢当然重要啊，但是更重要的是什么？你们的精神。我觉得踢足球的人如果是富家子弟大概不会去踢足球，但是头脑坏掉啊！踢足球好辛苦哦，那个球如果用手来拿，还要拿，还用脚，那这是不可思议，还要手不能碰到。各位，现在我们把手都绑起来以后，叫你去踢任何一个东西踢一看，去拿一个东西看看，可能吗？那个为什么足球会世界风动？因为是要这么多的人，而且不是我们说体操表演都跳了2000，很漂亮啊，结束了。我们说那个跳远要跳过去结束了。举重举起来结束了。可足球这么快结束我们不要踢啦，就叫你这样跑来跑去，我看你们全部人都昏倒了。可是它的刺激就刺激在某种程度，你们在踢足球的时候，你们发觉到那个真的是非常美的一件事情，所以全世界轰动。所以我跟体育署讲说，你们真的要推荐这个运动。对，我们也要推荐这些冷门但世界上看得到的运动。他们现在要从小扎根，从学校开始。我看你们的记事如果没有错的话，你们是5级耶，从国小、国中初中、国中、高中、大学，你们是5级，而且你们是成立了第2年之后就已经打入那个我们所谓的那个北区联赛的第2名。我不晓得我的自信对不对，但是我发现里面有一个很笨的人，叫做尼尔森，他从丹麦过来。他头脑大概坏掉了，他就是出钱出力的，就照顾这些小孩。可是我有看到一件很感动的，就是这些小孩子非常的争气。我相信踢足球的人不是家境富有的，家境富有的一定说我的小孩子怎么可以吃这种苦呢？就像我们当初上大学的时候，我也是拎着一卡皮箱就这样上大学来，从此没有再跟我家里拿过1毛钱，我们都是这样半工半读就这样过来的。我现在跟我太太开玩笑，当初她瞎了眼嫁给我，我们大肆订婚，我是一无所有的人，她就瞎了眼嫁给我，那谁叫她倒霉？最少我们恋爱已经结婚，恋爱9年，结婚到现在43年，有52年在谈恋爱。不管怎么说，神要给我们软弱变刚强。我活了将近70岁，我体验到，真的我们要随时感恩，感恩的心。是我们每个人都要有的，我们要有感恩的心。我们虽然在贫穷痛苦的环境之下，那种坚韧才会养成让我们更加坚强。如果在舒适的环境，也许我们就是软弱的。有一个女孩子跟妈妈吵架，这女孩子跟妈妈吵架是家常便饭，所以
所以欧巴你就很可怜，你就没有女儿可以养。我告诉你，要生女儿才好，明年试试看。生女儿多棒要女儿才是真的是宝贝。对不起啊，如果你家没有女儿的，我每天想到就是我那个宝贝，所以我每次下班我太多笑，每次家宝贝在不在啊？宝贝在这里。生女儿才是宝贝，一个女儿就跟妈妈，这女儿就是天生就会跟妈妈吵架。我不知道你们会不会的，等一下问先生看看，你回来跟妈妈吵了几次？没了，快赶走了啦，快被赶走没关系。但相对的，跟妈妈吵架，其实我不理你了，我要离家出走。这个离家出走，大概大家平常经常见到的女儿离家出走，那个叫丽莎姐的女儿离家出走去英国，那个基恩的女儿也是离家出走到英国去。奇怪，你们为什么到了英国？我女婿也到英国，我女儿也到英国。奇怪，你们对英国特别好感是不是？我都觉得好奇怪。一出走又很生气，很生气，跑了老半天，天黑了。哎呦，肚子咕噜咕噜叫，哎呦，肚子好饿。那边有个面摊，煮的面好香，好好吃。一直看，这面好好吃哦，就在那边看，躲在柱子旁边看。那个面摊老板看到他，一直观察他，看起来好想吃面的感觉。来，小女孩过来，你肚子饿不饿？想不想吃面？我下碗面给你吃好吗？可是我没有钱呢，他心机跑出来，身上没有带任何钱，我没有钱。哎呀，没钱没关系，坐，来，叔叔煮一碗面给你吃。哎呦，那碗面好好吃哦！吃完以后，叔叔谢谢，叔叔谢谢，一直跟他谢谢。那叔叔笑一笑，你干嘛？你为什么在外面流浪？我跟妈妈吵架，妈妈我都不听我的话。我每次讲什么，妈妈就跟我讲，我就跟妈妈吵架。妈妈这跟我这年代不同啊，她讲什么我都不听啊。我说，我煮一碗面给你，你就这么的感谢？你妈妈每一天给你煮3餐，从小给你把屎把尿的，你有没有说一声感谢？他一天突然对哦，我妈妈从来煮了那么多东西给我，从来没有跟我讲什么。他一天就说谢谢，赶快抱回去。他的妈妈刚好在门口张望，哎呦，那么晚才回来，带小丫头来，赶快进来吃饭，没有一句的苛责话。这就是天下最傻的妈妈。就像你们球队有人为你们在付出，你们自己很争气。我看到你们自己送外卖，自己去听说自己要做丹麦的，等一下晚上要给我们啊！我看我们大家推广一下，自食其力。我们自己本身当然还有人赞助，我们要的是什么？我们软弱中要变刚强。我们要的是什么？我们不要很舒服的环境，我们要我们能够争气。争气是我们每一个人所应该有的东西。我们今天之所以来聚会，我想你们第一次都是到教会来聚会。我们聚会要做什么？我们聚会最主要是我们相信天上有一个永远存在的父。可以想想看，否则的彗星就已经转地球了。一定有一个永远存在的上帝存在，你称他为上帝也好，称他为上主也好，称他为天主也好，他是永远看不到的 King of King 都 over 都。我们聚的时候要什么？要听上帝的话语。上帝有很多话语。我在成大法研所也在兼课，管研所也在兼课。我经常跟学生讲一件事情，我说我所看到最美丽的词句都在圣经里面的。经过1600年，40几个作者，从君王到那个放逐走卒，从那个全部程度不一样，写了1600年，写的事情都一样。除了启示录末世以外，大部分都绝对应验。摩西红海看到圣经好像在讲神话，结果都应验，连那个时间都不差。说那天文学家才发现，说圣经里面有讲说停了1天的日晷，之后停了1/4的时间，怎么可能？就我查圣经，圣经里面真的有记载。我们聚会的时候最什么唱歌？我知道他都喜欢唱歌，可是在唱歌的时候有没有让你身心得到释放？我们要唱歌，让我们心理上真的是得到释放。我们觉得唱歌里面是一种感谢。我们唱歌大家都母亲节唱歌，然后掉眼泪，掉过一次母亲节，过了以后就算了。我母亲节大概只有纪念1天。
我每次觉得说当妈妈的辛苦一辈子，但是还好每一年有一天是母亲节，只有那一天是母亲节。妈妈你不必洗碗洗快，好感动，妈妈明天再洗好了。所以我们每一次的母亲节都是我们最感动的时刻。但是有一个事情很希望的，今天来的新朋友，我要告诉你们一件事情，请你们祷告。也许你们不相信我们的基督教的上帝，没关系，你要相信宇宙有一个神。当我们球队，当我们练球，怎么这个人这球应该传给我，不传给我，我传给我就可以踢门了。足球是踢进一个球是弥足珍贵，不像篮球这么一投的话还可以投好几球。足球只要进一个球的话就不得了。你看每次进一个球就全部的人就跑上去，像疯狂一样就跌落汗了，不简单呢。那门那么小，你说那门大到的都还有一把在那边守，不是那么容易耶。但是你要祷告。所有的不管丹麦、瑞典、英国这么有名的足球队，清一色大概都是基督教国家组成，都是基督徒。所以你们看到比赛之前会围起来做什么？不但哈，而是在祷告，之后开始站场。因为他现在就说上帝是他们的保障，所以有一首歌，来，让赵美惠一样，我们唱一下。我不管你们熟不熟，我们坐着。我们希望我们的歌声永远就这样传递，因为今天是美丽的时刻，在这美丽的时刻，我们相聚在一起，神的爱拥抱着我们。神的灵充满着，你可以一边看他的歌词来，但唱着进入他的门，但赞美进入他的园，几乎全无万声欢呼，凡有气息都要赞美，让赞美从四处响起，让音符在空中飞舞，让我们的心向神唱。希望你们的心把它打开，你们把它心来，让赞美从四处响起，让音符在空中飞舞，让我们的心向神敞开。不管现在新朋友，我要告诉你们，你们心要敞开。踢足球是一个很伤人的运动，踢足球没有说完整无。我看你们的足球队里面还有人会这边贴一个纱布，那边受一个伤，今天筋拉伤。如果踢足球能够身体完好无误的话，那不叫足球。我看那个美国的橄榄球是美国最疯的，他们也是足球，也是 football 嘛哈，但是足球每个人是伤痕累累，可是那些伤痕是什么？是个荣耀的标记耶。我们每个人都会伤痕累累，所以属神的百姓要什么？我们是属于上帝的。你说我不是啊，我根本不信你们基督教。你心上要有一个所属，你们要相信这个世界上有一个你们看不见的手，有一个你看不见的神，你们要依赖他。也许你跟他祈求祷告的时候，他没办法应许你的祈求，而是会给你更好的一个应许。你就说让我们足球能够像正大一样，给我们一个专用的那个足球场，给我们请那个最好的教练来，给我们请最好的球员来，给我们最好的设备，把我们买的最好。你看踢足球一定等等的身体，反正一定要有一些装备，全部都给我们弄好。对不起，各位是私立学校，可是我觉得那个更坚韧。你们这样如果能够站起来的话，那是不是更美呢？全部靠国家的钱给的，那真的是好吗？什么叫做荣耀？我不晓得你们认不认识这张图，看过没有？这张图看过没有？这是以前的吗？还是现在的？这个呢？我不知道，我是从网上抓下来的，因为我跟你们不太认识。这个是以前的啊。好，我们就看到这些人是比较模糊一点而已。这个应该大概是吧？有没有？我不晓得，我把你模糊一点，因为我实在很怕说你们里面有人不在里面，但是我看到前面最前面那个最应该对你们看是右边呐，那个脚啊还贴一个腰部，我不晓得是谁，你们自己看。所以圣经告诉我们，他的名是那草场的羊，因为我们每个人有个归属，有一个神的归属。
是在我们做工啊。神对我们的照顾跟保护跟供给呀，就像尼尔森有没有在照顾你们？像西玲姐有没有在照顾你们？我想他们头脑都有点坏掉，有点傻。但事实上就是要有一些傻的人做一些傻的事情。像最近我看到瑞莎的那个体操，我就在注意他们那个队。他就是那这些傻的人做这些傻的事情，台湾才会进步啊。台湾的美丽是在这有一些很傻的人做一些很美好的事情。大家都可以很轻松的去做，很轻松的去过我们的日子，很轻松的是，就像我那些同学回来以后就跟我们秀哇，他去看什么大都会的歌剧院，他去听那个 opera， 好棒哦，是什么钢琴的演奏，多美丽的事情。但是神创造我们，各位不要忘记，一定有一个神。你说我突然从石头蹦出来的没有？神创造了妈妈，让妈妈生下我们。也许你妈妈可能不在了，也许你爸爸可能不在了，但是最重要的是什么？有人在照顾你们。你说我去送外卖好累，可是我觉得每一分钱赚起来的都是有它的价值。我觉得我在大学的时候打工啊，那有时候会扣薪水，就像我在那儿童之家，最后还被辞职把他赶出来，薪水还不给我。而且回头过来，他们还来拜托我一些事情的时候，我都笑一笑。当初我是被你们赶出来的人。神都有他自己的目的，他创造每一个人都有他设定的目的。今天你们到足球队来，也许你们今天是因为心灵姐叫你们来，心不甘情不愿来也好，试试看也好。但是我希望你们心打开，你们一定知道，你们来一定有神他的目的。最起码你们来应该知道说，我为这个球队为这个社团不容易耶。我们新生合唱团只要我们参加全国比赛，那些学长学姐们都已经毕业了，都会回来指导我们，帮助我们。足球队不是今天成立一年成立，而是一年代代相传。那是一个传统，那是一个美的事情，那是一个将美好的事情遗留下来传留下来的一件事情。每个人都是他的付出，可是这些付出里面要给我们什么？你不要我欢喜就好啊！今天看他踢足球好帅哦，你看那个在操场奔跑好帅哦，一些女同学一直拍手，你看好帅好帅，进球了，那就是欢喜。什么是爱？爱是你有个归属感呐。我就是我足球队的社团，我毕业了。我长大了，我毕业了，我离开了，可是我还是归属于这个足球队。我不是一定是个大企业家，我要挣了多少钱，那个不重要。他的心有没有在你的足球队，有没有去归属他呢？最后用献上感恩的赞美。我们每一天都要记得感恩啊，要记得献上你的感恩。你要细数，在你晚上睡觉之前，你就想想看，今天我们队长对我怎么样？虽然把我臭骂了一顿。这个球你都踢不进去，可以想想他是为我好。今天我在做一件事情，虽然我做得不好，他在鼓励我。今天我终于学到怎么去盘球了，怎么学到一些假动作可以把人家拐过去。每一个进步都是一个值得感恩的事情。我们每天都要知道，我们的感恩什么？神的恩典是足够我们用的。只有你相信上帝，他会给你超乎意料的恩典。他会给你加倍的力量，因为你的恩典会满满在你的身上，你会看到那个恩典都是在感恩之中送上来的。有一个小孩子身上脏兮兮的，背一个包包，抱一个罐子，坐在一个那个长途的汽车的上面坐着。突然前面有个孕妇上车来，看看已经没有位置，那个小孩子立刻站起来，赶快！我讲完轮到你讲，我们两个轮流，好高兴啊！站起来，那个孕妇看小孩子这么脏，坐的地方好脏，小孩子阿姨对不起，阿姨对不起，就赶快把衣服一直把那个座位赶快把它涂干净，赶快座位涂干净，让座位比较干净，让座位比较干净。阿姨对不起，已经干净了，请坐。那阿姨那个孕妇啊，不坐也不行，因为路途还蛮长的。可是觉得又好脏可是不得不坐下去，脸红红的就这样坐下去。那小孩子就在他前面，他就还
身上还是背着那个一个罐子，他就靠在那个整个那个柱子的旁边，随着车这样走，这样晃晃。旁边就一个老阿伯了，小孩子你要去哪里？他说我要去前面汶川的地方，那边有个孤儿院，我要去那边。你去孤儿院做什么？我就去那边啊，他们说要收留我啊。为什么他们要收留你？因为我爸爸很早就过世了。你妈妈呢？我妈妈陪了我好几年，我妈妈一直在生病，终于天主把她接走了，她解脱了，现在在哪里？这是我妈妈的骨灰。你要把她带去哪里？我隔壁有一个天主堂，神父很爱我们。我爸爸过世之后，其实我们家里妈妈也在生病肺痨，妈妈都没办法生活，都是靠着叔叔阿姨们在周济我们。天主堂的神父每个礼拜都会拿一些面粉，拿一些东西给我们吃，所以我们才能够活到今天。然后我妈妈因为生病，终于在前天走了。神父帮我们打理这一切，然后帮我的妈妈火化之后，帮我联络汶川的一个孤儿院，也是天主教办的。他联络我可以去那边安置在那边，然后我的妈妈也可以埋葬在那边，我可以每天看到我的妈妈。全人都安静下来。突然有一个人问说，那个孕妇就说：“弟弟，你好可怜哦。”然后他很大声讲：“不，我怎么会好可怜？爸爸以前多爱我，爸爸以前每次回来啊，去做工回来都会买一个小点心给我吃。我每天都在门口看我爸爸回来。我爸爸过世之后，我妈妈虽然生病，可是她都把最好吃的留给我。她自己生病，我要给她吃，她也不吃。隔壁的叔叔阿姨有菜有东西都会拿给我们。那个神父才照顾我们，每个礼拜都送东西给我们吃。我们说能够活到现在，都是因为有这些人帮助我们。我也谢谢各位叔叔、各位伯伯，因为你们肯听我讲话，你们看到我都是满满的爱，我真的很感谢你们。因为我妈妈过世之前一直告诉我们，你要学习感恩每一个人。我有什么好可怜？我还有一个地方可以去，也就是我可以到孤儿院去。听说在那边啊，我可以吃得饱，我可以睡得饱，我可以在那边工作，而且我可以陪我的妈妈在那边过生活。现在各位弟兄姐妹们，你们也许生活在一个很富庶的环境，可是也许你生活在一个非常贫穷的环境。如果各位有空的话，上网去看中国大陆有一个故事，叫做“贫穷是一所最好的大学”。你们现在是大学生，叫做 university， 叫做有你玩4年。可是我们希望你玩的是要玩得出有意义。踢足球你把它当作玩没关系，但是它是玩得有意义。在这4年之中，你学习什么？学习感恩，学习跟人家相伴，学习跟你的同事们大家在一起的时候，你们心中是充满着感恩，因为这些人可能对你苛责，可能在骂你的时候，他是充满着爱，因为为着这个团队，而不是因为你就看不起你。当你在送外卖，当你在做一些杂事的时候，可能人家看不起你。就像我们民国65年，我在那个中兴大学摆摊，以前龙江街还没有盖起来，叫做黑龙江，还有是一条江，我想比较老的一辈都有记忆。警察还会来赶我们呢，我们还要把东西收起来。我是108四丢到宿舍里面去，然后爬墙过去，因为警察会来赶的。可是警察看到我们很好玩，他从来不开我们罚单，他都知道我们是大学生，叫我们把东西收走就算了。可是旁边卖西瓜的一定被他开单，不公平，每次都开我们单，这些学生你们都不开单，学生在开单还得了？卖东西都已经钱都不够了，还开单。所以相对的，我们希望借着今天的分享，我们每一个人在神的面前学会感恩，感恩你周遭的每一个人，感恩给你痛苦的人，感恩你的逆境，感恩你的苦难，因为这些都是让你变刚强的工具。来，我们唱感谢。
你们坐着唱就好，在唱的时候，你们把每一个字，不管你会不会唱，每个字你把它看清楚，因为那都是一个很美的事情。小传道人要把我抱去哪里？他要听转讲道献上感恩的心，献给至圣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献给至圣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已经软弱怎能变刚？每个把它记下来。贫穷怎能吹富足？都因为主为我成就。再一次，一起来好不好？如今软弱怎能变刚强？贫穷怎能为富足？都因为主为我成就，大事感恩。每个人，你们每一天学习做一件事情，想今天有什么我值得感恩的事情。也许我今天刚好卖出一个丹麦的，有人来跟我订个丹麦的视频，感恩感谢他们。今天学校要给我一个鼓励，师长来看我，感恩。今天我的同学们、朋友们在看我，感恩。现在我们把眼睛闭起来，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今天我们看到世新足球队的这些年轻朋友们到我们这里来，也许他们是第一次踏进教会，但是我让主耶稣的爱满满着充满着他们，让他们感知到什么是感恩，在困境的时候他们仍然能够感恩，让感恩的心永远存留在他们的心，让他们每一天过着都是一个快乐，都是一个幸福，在逆境之中仍然知道主耶稣你的爱，让逆境之中仍然知道很多人在爱着他们，在关心着他们，在感恩的心永远存留在每一个人的心中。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这时候我们一同来奉献我们一同站立来唱奉献诗歌，新圣诗303首。请坐。接下来报告时间。那报告之前，我们一同来诵读我们本周的金句2次。那我们就一同开口来念，请。当称谢进入他的门，当赞美进入他的院，当感谢他，称颂他的名。因耶和华本为善，他的慈爱存到永远，他的信实直到万代。再一次，
当称谢进入他的门，当赞美进入他的院，当感谢他，称颂他的名，因为耶和华本为善，他的慈爱存到永远，他的信实直到万代。诗篇100篇4到5节。那下周圣公轮值，我们同工请预备心。那我们今天是感恩节哦，那然后特别欢迎我们那个世新大学足球队的朋友新朋友哈，那总共那这边再按照你们填的名单，我稍微念一下名字哈。我们有郑博允、蔡明哲、邱伯祥、叶成伟、李家维、邱威明、陈宇浩、陈廷浩、蔡思对不起，丁然后白对不起白景优雅是优雅哈，然后深泽佑之典，是2位日本的朋友哈。你听得懂国语吗？听得懂哈？很谢谢。我们这是国安局的，所以有时候念名字他会特别小心一点，因为国安局的。非常欢迎你们来，请坐，请坐，来，请坐，请坐，来，请坐，请坐。那我们就是教会这边就是有几点报告是说，那个我们那个圣经新一季的圣经充满我，那我们那个请大家可以踊跃来参加，那就是要参加就是那个会领取那个每日灵修那个填写的本子，那就一期是那个就报名会是每个人100块哦，像那个敏丽姐来报名。那等一下我们还有就是礼拜结束后还有青年团契的时间，那也欢迎我们那个我们的新朋友，我们可以也一起来就是参加这样子。那接下来是公祷的时间，那我们一同为着我们那个感恩的事情来向我们的主献上感恩，那也为着我们许多特别为着其实我们的台湾的疫情现在都能够恢复正常，我们也可以献上感恩。我们今天公祷特别为我们的那个世新足球队希望他们在发展的时候有主跟他们同在，一路上走的每一步路都主跟他同在，虽然艰困，但是慢慢成长，会茁壮成一棵非常大的树，好不好？那我们现在起立，我们一起来公祷，尤其特别为世新的足球队，让我们现在感恩，你们自己也一样，在线上献上你们感恩，让你们足球队真的得到上帝的眷顾。今天再把眼睛闭起来，将你的心理上所要想的，跟你所认识的那个上帝，那个天地之中存在的主祈求。你去体会看看，你今天所有的祷告，看神会不会一一在你的身上应验，神会在你成就大事，在你身上成就奇妙，在你身上彰显他的大能。
我们在天上请阿爸父神，主啊，谢谢你，再一次用你的话语来建造我们，我们将我们过去一切所经历的，都献上我们的感谢。谢谢你一直以来的带领，我们谢谢主，你赐下独生子，为我们付上代价。我们谢谢主，你的话语成为我们生命的光，来照亮我们。主啊，我们特别为着我们世新足球队的朋友，来祷告，愿主你亲自带领他们每一位朋友，他们的生命，让他们在所经历的事上，都能够真的看见主你恩典的带领。谢谢主，也求主将我们的所祈求、所感恩的事项，我们都全然交托仰望主，愿主你来悦纳，也按照主你的美好旨意来成就。我们这样献上感谢祈求，是奉靠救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那我们持续站立，我们来唱颂荣，新圣诗392首。颂荣结束，请蔡长老为我们祝祷。赞美一生万物之源，天下生灵都当颂愿，天上万军也赞之名，同心赞美父子圣灵。阿门。愿主耶稣的慈爱、上帝的恩典、圣灵的感动在你们身上，特别照顾世新足球队，让他们从一棵小苗、一棵小树长到茁壮成一棵遮风避雨的大树，能够造福所有他们的社团，造福所有爱护他们的人。我们这样祈求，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好，请坐。请坐。那个，如果说亲戚，你们可以邀请他们一起去做内礼，好不好？哈，还怎么样？今天你们再站起来一次，让我们看一下，好不好？世新足球队的队员再站起来一次，大家鼓掌，嘿。好，谢谢你们，请坐。你们这一路不可能是坦途，你们这一路都会经过很多的荆棘，但是度过这个荆棘，那是另外一个很美丽的一个世界，很开阔的世界。我们会每天为你祷告，我们会祝福你们，我们为你们祷告。我们希望神永远在你们心中，我们希望你们这个社团茁壮成长，从那个很小棵的树苗到一个很长大遮风避雨的大树。好，我们今天花一礼拜先到这里，好不好？来，先互相问候一下，互相问候一下。我们可以互道平安礼。